美丽华开发公司因为企业分割甲员工洗头路，就要引起工会罢工，到今已经3个多月啊。今仔日工会指控公司泄露背信，无出席劳资协商会议，而且这期企业分割的目的是要甲工会成员洗头路。不要违法哦！不要违法！美丽华校长保护！美丽华工会18早时为着要向新北市消保会陈情，甲警方发生激烈冲突。美丽华开发公司因为公司分割路尾搁解雇员工，引起工会发起罢工，到18已经满100工。工会指控16个劳资会议，资方是背约无出席。礼拜一下午2点，劳工局约双方到现场来讨论这个新版本，没想到下午2点到了，直到下午4点半，资方没有半个人出席。请问哪一天可以做到协商会上？我们会再持续邀请双方。美丽华资方表示，工会指控毋是事实，不过无做进一步的解说，敢若讲会继续甲工会寻求共识。另一方面，工会嘛质疑美丽华资方分割公司是为了解雇工会成员。美丽华开发母公司只剩下22人，其余人姓钟27人，姓美28人，美姓24人。到底为什么你美丽华开发的22人在7月底去申请纾困的时候，可以以88人去做申请？那我们就质疑你的分割是不是只有解雇工会成员的时候才是进行企业分割？新北市经发局表示，工会意见阁需要调查。工会讲，今仔日嘛会发函予经发局，希望驳回资方的纾困申请甲企业分割案。记者郭伯君、陈柏文、新北报道。